你好，领跑。请说。打开主驾座椅通风2档。已调节主驾座椅通风。你好，小布。打开网易云音乐。先退出了，有事在喊我。哎呦我的妈！车修好了，终于修好。现在是修完的第2天早上。昨天不是拿完车了嘛，然后我也开了高速啊、环快啊，还有低速啊，全都开了。那些刹车异响啊，什么咕噜咕噜啊，好像都没有了，一切都变得很紧实，就是整个后桥开起来很扎实，就像新车一样。现在，因为它把最重要的那2个大的胶套，还有就是原车的这个后桥，它是有点叫做公差吧。现在新版的那些后桥，就是后面23、24款的 C01的后桥，它已经是修正了，所以现在换的配件是新版的配件，所以它就不需要再加什么垫片啊，它就能完美的复活了，就是这么的简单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整个后面的副车架就是他们店里叫做后桥的都给我换了。C01有一个通病，就是后桥连接车身有2颗大螺丝，他们是需要加垫片，这台车才不会有刹车的那种咕噜响的。好像也跟后排座椅异响有关系吧。但是我这台车呢，它那2颗大螺丝 4S 店拆出来看过，里面已经垫了2块垫片了。正常的呢，就是垫1块垫片，它就已经解决问题。但是这台车呢，它已经垫了2块垫片，它的问题都依然在，所以他们就去帮我申请了整个后桥更换。我星期一下午交车过去的，然后今天是星期4的下班时间了，5点多了，所以是花了完整的3天时间吧。他还帮我把这个螺丝修好了，就是我那个电池护板。他已经帮我把这个螺丝重新上了，这个地方如果螺丝没有上好的话，它就会掉在那里。除了这后桥之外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空调的压缩机，就是在很热很热的时候，你去打开压缩机的话，它会一点冷风都没有。索性一起帮我换了，然后现在试着好像一切都正常哈。但是后来回家报晒后，还是故障重现。有没有懂的车友科普一下？这一次应该是我修完之后最开心的一次，我要给顺德大良汽车城这一家店点个赞。还有一个惊喜就是方向盘它帮我做4轮定位了，现在方向盘是正的，走起来不用再偏在一边，这个也是非常感谢这家 4S 店的。这个4轮定位在 4S 店其实很贵的，大概要400-500块钱吧。你动过那些平衡杆啊，那些摆臂的都要做4轮定位的，所以他这一次做呢不收钱也是正常，因为这在质保范围内嘛，所以这一次的4轮定位跟后轮是挂钩在一起的。昨天呢1分钱都没有收，直接去给钥匙我，你开走就行了。我真的连感谢的话都还没有说出来，然后幸福来得有点突然。后来我还是在服务群里感谢了他们，重新感受一下这台车本该有的质感吧。走，大家应该看到吧？现在方向盘跑直线它是居中的，整体你会看到现在方向盘是比较笔直的，这一段是很直的。之前它大概有个差了2度。这朋友，你的车顶削平了。到达目的地附近，目的地在您右侧。本次导航结束。